校，教师关管听五三，赶紧下来观音快，听由我下受荣天，生前能笑方为笑，死后尽孝不枉然。孝顺传家孝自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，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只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真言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，大哉孝，孝与无穷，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免方印证好三圣。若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是川王曹兴，田真收元卦正号，等待时至显成经。云雷震开物吉福，天下神鬼不安吉。今在人间中华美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随遇见，周全显化在祖宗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下，吾以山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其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做，朵朵金莲是高升。只得来白羊子，将儿点点化成经。每日日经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提通明智慧经。修听邪人不说话，劳酸气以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心早都下至，五谢天下兵功。各方城隍来汇报，报是灵红茶的经。三官大敬慈悲处，这对三朝就众
一字成空，十方天兵护佛像，保佑弥勒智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十方敕令记相生，周福南延归正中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来大藏经，因而唱语常持念，元神不转来应声，一念一变神通大，一念两变得超生，十念三变神鬼道，往两结魔化为尘，修持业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九。恭诵法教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必一步，孝子戒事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应选贤臣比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之宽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，遗夫人间不是孝，唯心不孝天理烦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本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理动难，福禄皆由孝至得，天将孝有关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不定天，孝子头里有孝仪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东佛上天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，女得俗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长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宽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里传，古之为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法孝卷，孝父孝母孝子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而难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常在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荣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弟自然安，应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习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
五谷丰登皆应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，贫而富。善己亲心是教门，兄弟和睦即为教。忍让二字百孝全，孝从难复见真孝。笑容满面成亲缘，父母双全称孝。教师鳏寡听比三，赶紧叫来光阴快。应有我教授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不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事好，孝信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以上之孝，乌鸦反比孝亲贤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只可怜。爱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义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比无穷孝无边。此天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孝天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毗卢灵山地，拈花印证三圣。落在中原占星地，大正是穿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伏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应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随意见，周延显化在彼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混元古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五顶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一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聚高根。欲得西来白羊子，将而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幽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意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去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等方城隍来对号，号是灵红塔本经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做事，经典文部兼地神。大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人将，500灵官引
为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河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点无法显神通，而起造其州日月，头顶身着七法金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京都二万两兵，搭救人人相得泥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人王来布道，特驾祥云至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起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十方赐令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道下真严重，寒下当来大长今，因而唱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竞争。十念一变神通大，十念两变得超生，十念三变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十度尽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阿弥陀佛时后，一后再后然后，四后五后，六后七后，八后九后十后九。爱详起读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姓多及不到自己的姓名，姓氏陈美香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红雪花前贤，向于福雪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逢雪花前贤，愿逢雪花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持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元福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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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前贤慈悲，祝大家有个美好的夜晚，感谢慈悲。感谢美香处长带读哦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，晚安。各位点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领任晚安。师瓜晚安。有领任晚安。
优秀的全贤，晚安哦，感恩啊，感恩赵啊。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全贤，晚安哦，感恩啊，感恩慈悲，感恩点传师，慈悲啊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优秀全贤，大家晚安，晚安哦，晚安哦。